子规。总序，弟子规，圣人训，首孝悌，次谨信，泛爱众，而亲仁，有余力，则学文，入则孝。父母呼，应勿缓，父母命，行勿懒，父母教，须敬听，父母责，须顺承，冬则温，夏则静，晨则省，昏则定，出必告，反必面，居有常，业无变，事虽小，勿擅为，苟擅为，子道亏，物虽小，勿私藏，苟私藏，亲心伤，亲所好，力未惧，亲所恶，谨未去，身有伤，贻亲忧，德有伤，贻亲羞，亲爱我，孝何难，亲憎我，孝方贤，亲有过，见始根，怡无色，柔无声，谏不入，悦复谏，豪气随，踏无怨，亲有疾，药先尝，昼夜侍，不离床，丧三年，常悲咽，居处变，酒肉绝，丧尽礼，祭尽诚，视死者如视生，出则悌，兄道友，弟道恭，兄弟睦，孝在中，财物亲，怨何生，言于忍，忿自泯，或饮食，或坐走，长者先，幼者后，长乎人，及待教，人不在，己即道，称尊长，勿呼名，对尊长，勿献能，路遇长，即趋揖，长无言，退恭立，骑下马，乘下车，卧犹待，百步余，长者立，幼勿坐，长者坐，命乃坐，尊长贤，声要低，低不闻，却非宜，进必趋，退必迟，问起对，事勿疑，事诸父，如是父，是诸兄，如是兄，己朝起早，夜眠迟，老易至，习此时，晨必贯，兼漱口，便尿回，折净手，冠必正，纽必结，袜与履，俱紧切，置冠服，有定位，勿乱顿，置污秽，衣贵洁，不贵华，上循分，下称家，对饮食，勿拣择，食适可，勿过则，年方少，勿饮酒，饮酒醉，醉为丑，不从容，立端正，揖伸圆，拜恭敬，勿戒欲，勿蔽底，勿积聚，勿摇臂，缓接连，勿有声，宽转弯，勿触棱，直虚气，如直盈，入
须事，如有人事务忙，忙多做，勿畏难，勿轻略，斗闹场，绝勿进，邪僻事，绝勿问，将入门，问孰存，将上堂，声必扬，人问谁，对以明，吾与我，不分明，用人物，虚名求，倘不问，即为偷，借人物，及时还，后有急，借不难，信。凡出言，信为先，诈与妄，奚可焉，话说多，不如少，唯其事，勿佞巧，兼巧语，会污词，是谨记，切戒之，见未真，勿轻言，知未定，勿轻传，是非宜，勿轻诺，苟轻诺，进退错，凡道字，重且疏，勿急急，勿模糊，彼说长，此说短，不关己，莫闲管，见人善，即思齐，纵去远，以见机，见人恶，即内省，有则改，无加谨，唯德学，唯才艺，不如人，当自砺，若衣服，若饮食，不如人，勿生戚，闻过怒，闻欲乐，损有来，亦有去，闻欲口，闻过心，识量事，见相亲，无心非，名为错，有心非，名为恶，过能改，归于无，倘掩饰，增益孤，泛爱众，凡是人，皆须爱，天同覆，地同在，性高者，名自高，人所重，非貌高，才大者，望自大，人所服，非言大，己有能，勿自私，人所能，勿亲子，勿产妇，勿交贫，勿厌故，勿喜新，人不闲，勿事搅，人不安，勿话扰，人有短，切莫揭，人有私，切莫说，道人善，即是善，人知之，欲思勉，扬人恶，即是恶，即知甚，或且作，善相劝，得皆见，过不归，道两亏，凡取与，贵分小，与宜多，取宜少，将家人，先问己，己不欲，即速已，恩欲报，怨欲忘，报怨短，报恩长，待婢仆，身贵端，虽贵端，慈而宽，是服人，心不然，礼服人，方无言，亲人，同是人，类不齐，流俗众，仁者稀，果仁者，人多畏，言不讳，色不昧，能亲人，无限好，
得日进，过日少，不亲人，无陷害，小人进，百事坏，于立学文不力行，但学文长浮华，成何人，但力行，不学文，任己见，昧理真，读书法有三道，心眼口信皆要，方读此物目彼，此谓中，彼悟起，宽为限，谨用功，功夫道，智射通，心有疑，随杂境，救人问，求却意，防事亲，墙壁近，积案结，笔验证，墨磨偏，心不端，字不尽，心先病，列典籍，有定处，读看毕，还原处，虽有疾，卷数齐，有缺坏，就补之，非圣书，秉物事，必聪明，坏心智，勿自暴，勿自弃，圣与贤，可循治。